友情提示：这是一部真正吓死过人的恐怖片，根据真实民间传说改编，诡谲离奇的剧情，高能不断的画面，恐怖氛围直线拉满，赶紧艾特大冤种朋友一起观看。故事开始，阿伟和阿珍是一对小夫妻，看着怀中熟睡的孩子，夫妻俩感觉无比幸福，但他们做梦也没想到，一个从老家送给宝宝的快递会彻底打碎这份幸福生活。阿珍拆开后发现，老妈将姐姐去世婴儿的物品都寄了过来，除了玩具衣物外，还有一本古老泛黄的曲谱。 Look at this. That writing on it. What's that? Music? It's Hebrew. All right, Hebrew school. 然而夫妻俩不知道的是，这上面的文字其实是可以召唤恶魔的咒语。转眼几个月过去，宝宝进入了最难哄的阶段，从早到晚都要粘在阿珍身上，否则就要不停哭闹。身心俱疲的阿珍无意间在柜子里又翻出了那本摇篮曲，看到上面已经被丈夫翻译好的内容，阿珍决定试试看。果然他只是浅唱了一小段，儿子就立马停止了哭闹。可哼唱中的他没注意到，屋外房间的镜子突然破裂，就像是有什么东西想要冲出来。见儿子睡着后，夫妻俩终于有机会交流下感情。可当晚怪事发生了，半夜阿珍迷迷糊糊醒来，下意识瞥了一眼婴儿房的监控，竟看到有什么东西一闪而过。她觉得奇怪，定睛一看，突然发现宝宝床边有一张人脸。阿珍被吓了一跳，赶紧起床来到婴儿房查看，却什么也没有发现。她还以为是监控发生了故障，索性将他扔进了柜子。可就在阿珍准备回去继续睡觉时，客厅里的鹦鹉却突然吵闹起来，同时房间里还传来不断碰撞的声音。 John? 阿珍以为是有人在外面撞门，可透过猫眼看去，却又什么也没发现。她以为是自己疑神疑鬼出现了幻听，却没注意到客厅里的镜子破裂得越来越严重。隔天早上，趁着宝宝还在安睡，阿珍突然想和丈夫恩爱一下，可刚抱上去，丈夫突然透过镜子看到了一张恐怖的脸。阿珍以为丈夫是在嫌弃自己人老珠黄，便生气地带着宝宝出了门。正好家里需要更换一个婴儿监视器，可她刚推着孩子来到贩卖区，面前的几台监控就突然受到异常干扰，画面开始闪动起来，而一只恶鬼也缓缓浮现。紧接着，超市突然陷入一片黑暗。阿珍以为是电力故障，连忙呼喊店员。可这时，原本空无一人的货架旁突然出现了一只恶鬼，想要抢走阿珍的孩子。而随着一名店员赶到，周围又瞬间恢复了正常。从店员茫然的神情可以看出，似乎刚刚的一切他并不知情。被吓懵的阿珍只能精神恍惚地带着孩子回了家。可诡异的事情并没有结束。当晚，阿珍抱着孩子正在客厅发呆，突然屋外电闪雷鸣，下一秒家里一片漆黑。就在这时，阿珍似乎听到家里有婴儿的啼哭声，可孩子明明在自己怀里，那啼哭的又是谁呢？阿珍壮着胆子来到婴儿房，竟发现床上还有个孩子。她连忙拉开被单，却发现这只是个玩偶。但就在这时，她身后的衣柜突然被一只黑爪推开。这下阿珍是有家也不敢回了，干脆带着孩子在1楼等丈夫回来。她告诉丈夫家里有脏东西，可丈夫回到家找了一圈，却连个鬼影也没有发现，还失手打死了心爱的鹦鹉。但阿珍发誓，她真的看到了一个面容枯槁的女鬼。听到妻子的描述后，阿伟突然起身拿来了那本摇篮曲，指着上面的一幅插画告诉妻子，今天早上他也在镜子里看到了这幅鬼影，所以才会吓一跳将他推开。但夫妻俩宁愿怀疑是自己产后抑郁、压力太大导致的问题，也不曾怀疑这本书里有鬼，但或多或少还是觉得这本书不详，便决定将它丢掉。可当晚却发生了一件怪事，凌晨宝宝再次哭闹起来，被吵醒的阿伟起身去哄，可循着宝宝的哭声，迷迷糊糊中他竟然来到了楼下的垃圾房，并且发现那诡异的啼哭声竟然是从摇篮曲谱中传出的。阿伟意识到这本书有问题，于是拿回去仔细研究起上面的插画。与此同时，正在床上哄宝宝入睡的妻子再次遭遇了诡异事件。上一秒他还亲眼看到儿子就在身边，可伴随着一个奇怪的声音响起，转眼的功夫，孩子突然就不见了踪影。紧接着，孩子的哭声突然从被子里传来，阿珍吓坏了，她担心宝宝缺氧，赶紧钻进去寻找。可这一钻，她像是进入了一个虚无空间，怎么也找不到儿子。突然，她像是摸到了什么东西，下一秒
阿珍被吓了一跳，拼命钻出床铺，却又看到可爱的儿子就在边上。闻讯赶来的丈夫见状，终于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，于是夫妻俩兵分两路。阿伟带着孩子去找驱魔师，而阿珍则找到了这本书的上一个主人，她的姐姐小薇。但由于几年前姐姐突然精神失常，还失手杀死了自己的孩子，已经被关进了精神病院。听说母亲将那本摇篮曲谱寄给妹妹后，小薇第一个关心的就是她有没有唱里面的摇篮曲。得知妹妹正是因为此事前来后，小薇这才告诉她，这本书封印了一个恶魔莉莉丝，自己正是因为唱了书中的摇篮曲，才导致儿子被恶魔带走。与此同时，阿伟这边也从驱魔师那了解到，莉莉丝是第一个女人，上帝创造了她做亚当的妻子。他们在一起时，亚当会给她唱这首代表爱的歌曲，但后来上帝将莉莉丝驱逐出了伊甸园，有传言称她和狼睡在一起，并诞下了有残疾的孩子。后来莉莉丝看到亚当夏娃诞下完美的孩子后，便心生嫉妒，从那时起，她开始偷亚当夏娃的孩子，直到上帝听到了亚当后代的祈祷，才将莉莉丝驱逐到冥界。但莉莉丝为了能继续偷走完美的小孩，便将咒语融汇到了摇篮曲中，每到母亲们唱起这首曲子，就会无意识地召唤冥界的莉莉丝。这个恶魔太强大了，驱魔师也不是他的对手，但他向阿伟介绍了另一位强大的驱魔专家。见时间不早了，阿伟只好先带孩子回去，可刚到家就发现水龙头忘了关，他将孩子放在地上，独自去浴室收拾，却没发现浴室门竟悄悄关上了。与此同时，一个双头共生的怪物突然出现，盯上了独自待在客厅的孩子。怪物推倒了桌面的花瓶，尖锐的碎片就掉在孩子面前。幸好关键时刻阿珍赶了回来，与他一同回来的还有小薇。他刚进屋就和阿珍一起将家里的镜子都用布遮挡起来，因为恶魔都是通过镜子出入的。而就在这时，阿伟也接到了一通神秘来电。 Hello. I understand you have a book. Who is this? Your rabbi said you need help, John. 挂掉电话的阿伟立刻出门，找到了来电的驱魔专家。专家只稍微研究了那本书，就看出恶魔正在进行一种仪式。仪式分3步，第一步便是唱摇篮曲召唤莉莉丝出现，这一步阿珍已经实施了。第二步就是用不洁的血液沾染环境。阿伟这才想起几天前他家的鹦鹉被他打死了，血液已经沾到了地板。现在恶魔只差最后一步，获取孩子的鲜血，就能夺走他的孩子。果不其然，就在阿伟寻求驱魔专家帮忙时，恶魔已经盯上了婴儿床里的孩子。趁着阿珍已经熟睡，恶魔悄悄来到婴儿床边，但孩子却在此时突然哭闹起来。阿珍被吵醒后立刻抱起孩子，这时小薇也闻讯赶了过来，她接过孩子让阿珍先去休息，却在背地里偷偷掀开镜子，并唱起了召唤莉莉丝的摇篮曲。正在浴室洗脸的阿珍听到熟悉的歌声，这才意识到不对劲，可等她返回婴儿房时已然晚了。姐姐用针扎破了孩子的手心，召唤恶魔的第3个仪式已经完成，现在只等莉莉丝出现将孩子带走。而她之所以这样做，就是为了跟恶魔交换回自己的孩子。所以自从得知阿珍生下孩子后，姐姐就让母亲将书寄过来，每天祈祷她会唱起摇篮曲。而另一边，驱魔专家交给阿伟一个烛台和一段咒语，说这些东西可以帮助他驱赶莉莉丝。阿伟抱着半信半疑的态度朝家里赶，可就在半路上，恶魔突然出现。阿伟干脆弃车逃跑，一种强烈的预感在告诉他孩子会有危险。果不其然，已经想孩子想疯了的小薇将阿珍打趴在地后，竟亲眼看着莉莉丝将孩子带走。等阿珍醒来后，看到已经消失的姐姐和孩子，她近乎崩溃。但下一秒，姐姐又突然从背后的镜子里出现，将阿珍拽了进去。这时赶回家的阿伟发现躺在床上的怪物后，意识到莉莉丝已经带走了孩子，并且看到阿珍也被关进了镜子里。还不等阿伟询问发生了什么事，阿珍就突然被拉离镜子，掉落在一片鹰尸的山堆上。而不远处，莉莉丝的奴仆双头鹰正拉住她的脚，想要将她拽进尸堆里掩埋。但就在这关键时刻，姐姐小薇突然出手相救。她告诉阿珍，想要找到你的孩子，就要轻声呼唤他的名字。果然，冷静下来的阿珍照做后，就听到了熟悉的哭声。她立刻循着声音找去。与此同时，被隔绝在镜子外面的阿伟点燃了驱魔专家给的烛台，开始在家里各个镜子中寻找起妻子的身影。阿珍虽然能看到他，但声音却传不过去。You have to cover them! What? You have to cover the mirrors! It's not safe. I can't hear you. 突
突然屋子里的灯光全部熄灭，恶魔猛然出现，他一把抢过阿伟手里的烛台，并吹灭了蜡烛。幸好阿伟还有一句咒语傍身，果然随着他不断念起咒语，恶魔被他步步逼退，烛台也重新亮了起来。与此同时，镜中世界的阿珍终于找到了孩子所在的房间，但是这里有上百个孩子，为了阻止阿珍，恶魔故意让所有孩子同时哭闹，但他还是低估了母爱的力量。阿珍成功找到孩子后，正准备带着孩子离开，就在这时，莉莉丝出现了。 No. Go away. Leave us alone. 莉莉丝一把夺走孩子，并将阿珍推倒。身为母亲，阿珍貌似冲上去就要和莉莉丝决斗，但她怎么可能是恶魔的对手？眼看莉莉丝放下孩子就要杀了阿珍，关键时刻，姐姐手持镜子碎片刺向莉莉丝，随后抱起孩子递给阿珍，让她先带孩子逃出去，自己会拦住莉莉丝。小薇自然不是莉莉丝的对手，不到1分钟，她便死在莉莉丝手上，成为了她的傀儡。好在最后时刻，阿珍循着亮光找到了丈夫所在的镜子，猛地撞了出去，但莉莉丝也紧随其后跟了出来。阿伟见状，立刻用烛台和咒语将其逼退。劫后余生的夫妻俩这才看向儿子，却发现怀里的婴儿竟然是姐姐的孩子。阿珍这才意识到孩子被调包了，因为能让一个女人奋不顾身牺牲自己的，也只有母爱了。